五一回来，看看鸟子下几颗蛋。公鸟真尽责，在外面守着。敲敲门，哇塞，看到3颗蛋了，不知身子下还有蛋吗？过一会再悄悄看，捂得更严实了，还护蛋咬人，真是个好妈妈。再敲敲箱底，这下应该不捂了。哇塞，4颗蛋了！鸟妈辛苦了1周左右，下了4颗蛋，看看后面还能下几颗。还是那句话，希望不是白蛋。再给鸟友们说一下，母鸟拉大头粪便的话，大概率是马上要下蛋了，已经给鸟友们验证了。点赞关注进主页，看往期视频。